现在拆卷了。这个可以吃一下。这个都可以。安装。看这个，对着这个。用扳手把它上进去，然后安装这个，一会儿这两个是一翻一正，看好，这样去好，放到里面，对，放平。然后把它搞一下，安装这个，这个销子冲上，这个对准这个销子，然后拧好这个，这个旋儿大小可以调，然后把这个拧上，拧紧，安装这个，这个对准里面这个。这样就可以了，然后安装这个，拆前面机头。这个是专用扳手，按顺序扳。这个安装
对准下面。这个位置必须上去，这个位置也必须上去，安装这个。第一道松不用上去，它是调整这个薄厚的。乖的，旋儿成这个程度，成这个细度就可以了。乖的。事儿吧事儿。放旋儿，把旋儿放到这个旋斗里面。这是调旋的大小，你想知道你能在上面叠一下大味儿，明显的让你看一下这个旋快。现在这个旋调到最大了，小里调一下，现在调到最小，慢一些，调到最大，这是中间，好，好没有？把这个这是旋关闭一下，可以放面，这样可以放面。现在放面，好听。不能怨你，这边调是薄一些。弄开，这样吧，好，就这样吧，这样吧，抓点面肉撒着。给我倒点。那面也好吧，吃啊。弄了吧。跳一下吧，我们就把这个蹭给炒干。是啊，你蹭下来，从这过去。不出来。
现在就是打开血了。开吧。反正嗓子不辣椒，应该说还是差不多，应该是一滴儿是吧？嗯。落两个串儿。在那儿不暖和了，疼疼。